根据《三国志》的记载，事后诸葛亮只是对缺乏好参谋长表示了遗憾，如果法孝直在，他能够制止主上东征，即使主上依然东征，也不会陷入危险之中。诸葛亮的这番话有两层含义，一方面，他承认自己没有像法正那样善于辞令，无法阻止刘备发动战争为关羽报仇；另一方面，他认为刘备伐吴并非必然失败，如果法正还活着并为刘备出谋划策，那场战争的结局绝对不会如此惨烈。当时刘备已经称帝，诸葛亮也担任丞相，按照古代朝堂规则，在重大问题上，丞相必须与皇帝保持高度一致，公开表示异议或阻挠皇帝的决策是无法接受的，否则要么是对皇权的挑战，将皇帝置于被动局面，要么是丞相失去皇帝的信任，被罢官，甚至可能遭到处决。诸葛亮明知自己无法阻止刘备伐吴，因此不会公然反对，他清楚如果失去荆州，他的隆中对将变得毫无意义，只有与刘备保持一致，才能得到刘备的信任，继续担任刘禅的重要顾问。东吴并非不可战胜，刘备伐吴也有可能达到预期目标，如夺回部分荆州的郡县和关羽的遗体，迫使孙权交出叛徒糜放、士人、范强、张达、潘训、郝普等人，刘备不得不伐吴。这一点连曹魏的主要谋士刘烨也明白，蜀国虽然狭小，但刘备的谋略是要以武力自强，他必须以众人之力显示他的实力。此外，关羽与刘备的关系有如君臣父子般的情谊，关羽之死不能被置之不理，从长远来看，这并不足为奇。刘烨的话同样清楚地表明，荆州失陷，关羽遇害对刘备集团的士气造成了严重打击，如果刘备妥协退让，不仅会遭受天下人的耻笑，孙权也可能趁机进一步侵略蜀国，更重要的是，张飞、魏延等重要将领会因此感到失望。作为刘备、关羽和张飞的义兄弟，无论是从战略大局还是从战友情谊的角度考虑，刘备不能对失去了半壁江山、丧失了首席大将的事件不做任何回应。如果刘备默默忍受这一切，不表达立场，那么他将不再被视为昭烈帝，而是被看作是软弱无能的君主。根据《三国志》的记载，诸葛亮被描述为具有雄才大略和慷慨激昂之势，他与关羽的关系一直很好。诸葛亮在初出茅庐辅佐刘备时，能够利用关羽、张飞、赵云等寥寥数人作为重要将领，与他们相处了十多年，情感十分深厚。如果赵云在关羽和张飞遇害，东吴掌握了关羽的遗体和张飞的首级的情况下，仍然冷静地阻止刘备伐吴，那就不是冷静，而是冷漠了。如果刘备不报血海深仇，就不配被称为一代枭雄。如果诸葛亮和赵云真的坚决反对伐吴，不仅人品堪忧，战略眼光也值得商榷。根据正史推断，诸葛亮和赵云不会反对刘备伐吴，因为如果不伐吴，蜀汉当时应该称为季汉的君臣就会失去英雄气概，也会丧失面子。没有斗志和颜面的刘备集团是无法在中原地区兴复汉室的。小说《三国演义》和一些别传之所以大肆宣扬诸葛亮和赵云反对刘备伐吴，实际原因只有一个，刘备打输了。如果刘备在夷陵战役中取得完全胜利，孙权被迫交出荆州的数郡，归还关羽和张飞的遗体，并将六名叛徒降将都捆绑送到刘备军中，那么后世的小说和传闻就会这样描述，诸葛亮全力支持刘备伐吴，并保证军需粮草的供应，还亲自递给刘备几个锦囊，指引他的行动。赵云多次请缨出任先锋，却遭到拒绝，因为刘备将最重要的接应任务交给了他。赵云作为总预备队，在前线获胜后，将给予东吴最后的致命一击。正因为刘备伐吴失败，无论他怎么做都会被指责。为了证明诸葛亮的神机妙算和赵云的大义，必须编造他们反对刘备伐吴的故事。然而过犹不及，为了突出诸葛亮和赵云的正确性，编造出来的言论充满了漏洞，难以令人信服。因此我们可以确定地说，诸葛亮和赵云不可能反对刘备伐吴，因为不伐吴将导致三个严重后果，谁也无法承担。刘备集团极有可能因此岌岌可危，尽管他在夷陵战役中没有取得胜利，但他展现出了坚韧和义气，
让孙权对他刮目相看。事实上，为了重建盟约，邓芝几乎被孙权处死。如果我们仔细研究《三国志》，可以发现，在夷陵之战刚刚结束后，曹丕便奋兵三路向东吴展开了大规模进攻。如果当时刘备没有生病，他肯定会重新发起进攻，将孙权击败，如同制作鼠肉夹馍一样轻而易举。根据《三国志》中的关于刘备和孙权的记载，刘备刚一出兵，孙权便示弱求和。夷陵之战结束后，孙权再次提出和谈，刘备想让孙权与曹丕对抗，借势打赢和谈，类似于借坡下驴。刘备同意，并派太中大夫宗伟去传达他的决定。孙权非常害怕，一方面是担心刘备会重整旗鼓再次进攻东吴，另一方面也是因为曹丕方面给予的压力非常巨大。九月秋季，魏国命令曹休、张辽、臧霸出洞口，曹仁出濡须，曹真、夏侯尚、张合、徐晃包围南郡。曹丕派出的攻打孙权的部队比曹操派遣救援曹仁打击关羽的部队更加强大，只有孙权调动全国兵力才能勉强抵挡。如果刘备在这个时候进攻孙权的老巢，他成功的可能性绝对超过九成。需要顺便提一下，夷陵之战只是一场机会战，而非围歼战，刘备也没有一夜之间溃退数千里。陆绎在萧亭大胜刘备军，将军冯喜、张南等全部阵亡。刘备从萧亭撤退至秭归，整合散兵，然后放弃船只，步行返回鱼腹。八月秋季，他收拢兵力回到吴。刘备在八月撤回永安，这个时候曹丕开始准备攻打东吴，而十月时刘备与孙权重新建立了联盟。这个时间线揭示了一些事实，读者们可以一目了然。让我们设想一下，如果刘备没有患上拉肚子，他会错过这个重新雪耻的机会吗？如果曹刘两家默契合作，孙权是否会遭到毁灭性的打击？没有人怀疑刘备的腹泻是连吴派暗中下毒，因为刘备不是晁盖，诸葛亮、赵云也不是吴用、林冲，他们对刘备的忠诚无可置疑。我们只能说是刘备的运气不好。刘备的不幸并不能归咎于诸葛亮和赵云的不支持，凭借诸葛亮的智慧和赵云的忠诚，他们怎么可能不明白进攻东吴的必要性？刘备不进攻东吴会带来三个严重的后果，这一点读者们肯定能够理解。而刘备身边的大臣和将领如诸葛亮和赵云也能够看出这些后果。首先，如果荆州不能夺回，刘备在进攻中原时只能从岐山出发，无法实现他构想中的隆中对奋进合击的战略。其次，关羽和张飞的遗体在东吴得不到妥善安置，这让刘备和他的将士倍感焦虑。如果刘备对此毫无反应，那些与他一同征战的将士会怎么看待他？如果他们觉得刘备的忠义仁厚只是虚伪的，很可能会离心离德，甚至导致军心动摇。第三，汉末乱世，众多豪雄并起，每个人都怀有一股英雄豪情或者枭雄霸气。在这个时候，守势只会让自己处于被动，被曹丕和孙权不断挤压，刘备的生存空间将不断缩小。到那时，刘备将陷入被动应战的境地，几乎没有人愿意为他效力。在《三国演义》中，赵云与关羽、张飞之间情同手足，而关羽和张飞对诸葛亮也深感敬佩。假如关羽和张飞遇害后，诸葛亮和赵云阻止刘备起兵报仇，那么他们的人品将会受到质疑。如果失荆州被杀的是诸葛亮和赵云，关羽和张飞会阻止刘备伐吴吗？然而，我们在正史中并没有找到诸葛亮和赵云阻止刘备伐吴的记录，也无法想象他们阻止伐吴的正当理由。诸葛亮是一位智者，而赵云也不是盲目的狂热者，因此我们有理由相信他们都不会反对伐吴，因为那样既不合逻辑，也违背正义。伐吴失败可以稳定蜀中人心，而不采取行动的后果将会非常严重。读者们应该也能够推测出这一点吧。刘备决定请出诸葛亮，被公认为他一生中最明智的选择。没有诸葛亮的协助，刘备无法建立自己的霸业，也无法创立蜀汉。然而，鲜为人知的是，在此同时，刘备也犯下了他一生中最大的错误，错过了另一位绝世高手的机会。刘备在荆州逗留了多年，虽然荆州有许多高人，
但他一直未能遇到那些绝世高手，直到有一位绝世高手无法忍受，主动让手下的童子将刘备引来，才让刘备真正接触到这些高手。这位高手便是水镜先生。许多人认为刘备与水镜先生的相遇是偶然的，然而实际上这一切都是水镜先生有意诱导的结果。水镜先生一见到刘备，便直接洞察出刘备的最大弱点，显示出他在私下进行了许多准备工作。他向刘备指出，刘备前半生颠沛流离的原因在于缺乏足够的人才。刘备感到困惑，因为他身边有关羽、张飞和赵云等猛将，不应该缺乏人才。于是水镜先生继续引导刘备，告诉他他所缺乏的并非武将，而是谋士。刘备顿时恍然大悟，明白了自己的问题，因此他立即向水镜先生提出邀请，希望他能加入并为自己提供帮助。然而水镜先生表示自己已年事已高，对此无意加入。于是刘备向水镜先生请教如何能够找到顶级的谋士来填补自己最大的弱点。水镜先生回答道，只要刘备能够得到卧龙凤雏中的任何一人，就能够稳定天下。很明显，这两个人正是刘备所需要的顶级谋士。于是刘备继续向水镜先生询问如何找到卧龙凤雏，但水镜先生却再无回应。接下来的故事众所周知，徐庶加入了刘备，后来被迫投靠曹操，于是他向刘备推荐了诸葛亮，于是出现了著名的三顾茅庐的情节。刘备最终请出了诸葛亮，帮助自己建立了霸业。看到这里，或许许多人仍然不明白刘备错过的那位绝世高手是谁。这段描述完全是在描绘诸葛亮出山前刘备的经历啊。实际上刘备错过的那位绝世高手就是水镜先生。为什么这么说呢？主要有以下三个原因。一，水镜先生熟练地引导刘备与他相遇，这并非偶然，而是水镜先生经过精心策划后的结果。水镜先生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来引导刘备主动接近他，通过交谈改变了刘备的观念，揭示了集团的弱点。他这么做并非只是为了给诸葛亮创造机会，还有其他更深层的目的。二，水镜先生没有透露诸葛亮和庞统的行踪给刘备，当刘备向水镜先生求助时，水镜先生婉拒了他的请求。刘备的做法并不明智，他应该继续请求水镜先生出山，而不是直接要求他推荐其他人。作为一位绝世高手，他对刘备了解得如此透彻，如果没有出山的打算，他怎么可能做到这一切呢？刘备之前曾经三顾茅庐请诸葛亮出山，现在面对水镜先生，为什么不多次邀请他呢？水镜先生只是想表达一种谦虚的态度，刘备没有理解水镜先生的意图，反而希望他推荐其他顶级谋士。然而当水镜先生介绍了诸葛亮和庞统后，却拒绝透露他们的行踪，这是在暗示刘备应该再次邀请他出山。然而刘备并未理解水镜先生的用意。当天晚上，徐庶来找水镜先生，但水镜先生并未将他推荐给刘备，显然他是在等待刘备再次邀请他出山。遗憾的是，刘备始终没有理解水镜先生的意图。三，水镜先生认为虽然孔明有明主，却未能逢得良机。在徐庶被曹操骗走之前，他曾向刘备推荐诸葛亮，于是刘备决定去找诸葛亮出山。正当他准备动身寻找诸葛亮时，水镜先生再次出现。然而水镜先生之前已告知刘备他不愿出山协助，那么他为何又来找刘备呢？显然他仍然希望出山。然而刘备无法理解他的想法，只是一味地追问关于诸葛亮的情况。这时水镜先生意识到刘备并不聪明，估计他将来也难以统一天下，因此他发出了对孔明得其主不得其时的感慨，意味着即使刘备拥有像诸葛亮这样的智者相助，也难以实现天下大一统。刘备在三国时期的一生中最大的遗憾，可能是错过了除了诸葛亮之外的另一位卓越智者水镜先生。水镜先生原本愿意出山辅佐刘备，只是他较为谦虚，需要刘备多次邀请。然而刘备未能理解水镜先生的意图，执着于追求诸葛亮，从而错过了这位难得的巨才。本文主要参考了三国演义的相关记载。刘备对关羽，
张飞的感情并非完全如人们所想象的那样深厚和亲密。一个证据就是，在刘备生前，他只追封了一个人的谥号，那就是法正，而关羽、张飞却没有获得这样的荣誉，这无疑暗示着刘备对他们心怀怨恨和责怪。关羽的擅自作战是刘备心怀怨恨的首要原因。在襄樊之战中，关羽因为盲目自信而独断专行，最终导致了自身的兵败身死和荆州的丧失。这场战争之前，刘备的势力和声望已经达到了人生的巅峰，他攻取了荆州南部四郡和刘璋的益州，甚至连曹操都被迫撤离汉中，刘备的前途一片光明。然而关羽的错误决策却打破了这一切，使得刘备的势力一夜之间土崩瓦解。这场失利的责任主要要由关羽负起来，他对刘备集团造成的损失是不可挽回的。张飞的不听劝诫丧命也让刘备对他心怀怨恨和责怪。张飞有虐待士兵的坏毛病，刘备曾多次劝诫他，但他却一意孤行。张飞在郎中拥有一支庞大的部队，大约相当于刘备伐吴总兵力的八分之一，并且张飞本人的军事能力和经验都是出类拔萃的。然而就在刘备东征吴国的关键时刻，张飞意外遇害，严重削弱了蜀军的战斗力。刘备对此定然想到了张飞的不听劝诫而付出的代价，这也加深了他对张飞的怨恨和责怪。这份心怀怨恨和责怪对刘备和他们的关系产生了重大影响。关羽和张飞作为刘备最亲近的兄弟，他们很可能感到了刘备心中的怨恨和责怪，这种情绪的存在加剧了兄弟们之间的紧张和矛盾，可能导致了更多的争吵和分歧。这样的心态也影响了刘备对他们的评价。在刘备生前，他只追封了法正一个人的谥号，而关羽、张飞以及其他重要将领如黄忠、马超、庞统和赵云都得等到后来刘禅登基才获得了谥号的追封，这表明刘备直到临死都没有释怀和原谅关羽、张飞，认为他们对自己的事业没有做出足够的贡献，甚至是给予了伤害。对于刘备对关羽、张飞心怀怨恨责怪的现象，我们可以从不同的角度来进行反思。首先，作为刘备的兄弟，关羽和张飞都为刘备付出了很多，他们都是刘备战略的得力助手。虽然擅自作战和不听劝诫的行为给刘备带来了损失，但不能因此忽视他们为刘备的壮大和辉煌事业所做出的巨大贡献。没有关羽和张飞，刘备是不可能战胜曹操，夺取益州和汉中的。其次，我们也应该理解刘备的心情，他是一个有责任感和抱负的人，对自己的事业有很高的期望。关羽和张飞的错误决策和不听劝诫的行为直接导致了他们的努力付之东流，令他感到失望和愤怒。他对关羽和张飞的心怀怨恨责怪，可能是因为他无法接受他们对他的伤害。最后，我们也不能忽视刘备是一个人，他也有情感和情绪，他对关羽、张飞的心怀怨恨责怪可能是一时的情绪宣泄，而非持久的态度。作为一个人，他也有权利对自己的兄弟们有所怨恨和责怪，但毕竟他们之间还是有血脉相连、感情相牵的兄弟关系，或许在深入沟通和了解的过程中，这种情绪会逐渐消散，最终达到和解与宽恕。总之，刘备对关羽、张飞的心怀怨恨责怪是一个复杂而真实的情感状态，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也难免会遇到类似的情况。在处理这样的情感问题时，我们应该学会理解、宽容和与他人进行有效的沟通，以实现和解与和谐。曹操一直嘲笑刘备是个贩卖草席和草鞋的小商贩，但刘备并没有因此而自暴自弃，相反，他与关羽、张飞结拜为兄弟，在桃园发誓要匡扶汉室，拯救百姓于乱世之中。然而，虽然刘备占据了益州，但他并没有实现匡扶汉室的伟大目标。关羽、张飞也相继丧生，刘备死后刘禅继位，并在诸葛亮去世后投降了曹魏，刘备辛辛苦苦创立的王业毁于一旦，刘备的后代沦为亡国奴，这是一个令人嘲笑的结局。刘备在文武方面都有出色的人才辅佐，诸葛亮、
法正、刘巴等人为他提供了重要的政治和军事建议，同时关羽、张飞、赵云、马超等五虎上将为他带来了战略和军事上的支持。总的来说，如果刘备能够成功发展，匡扶汉室只是时间问题。关羽和张飞也不会死，刘备集团的失败主要是由于整体战略错误所导致。在中后期，刘备的军事参谋主要只有诸葛亮一个人，法正早逝，庞统在刘备入川之时就已阵亡。因此在面临大规模战争时，即使诸葛亮可能制定正确的战略，也无法跟随刘备一同上战场，因为成都必须守住。要改变刘备的命运，他只需要收降一个人，这个人的才能不亚于诸葛亮，在行军作战方面甚至超过庞统。如果刘备能够收降这个人，相当于蜀汉集团多了两个法正和三个庞统。那么这个人到底是谁呢？他是否真的有如此才华？答案是荀彧。荀彧是曹操早期的主要谋士，他的谋略出众，是众多谋士中的佼佼者。曹操下属的钟繇、荀攸、陈群、杜袭、邓志才、郭嘉等人都是荀彧推荐的。可以说荀彧具有独到的眼光，善于发现人才，因此荀彧被曹操任命为尚书令，并官至侍中。他曾跟随曹操征战，劝说曹操迎接汉献帝，建立许都，这样一来曹操就可以通过汉献帝来发号施令，对不遵从他的诸侯进行抵制。荀彧还在吕布袭占兖州之时建议曹操采用固守兖州三城的战略，在官渡之战中荀彧也提供了不少意见，鼓舞了曹操的士气。他还是郭嘉的重要改变刘备的命运，他需要更多的政治智慧和军事策略。首先，刘备应该更加重视政治上的联盟和外交手段，他可以寻求与其他势力的联合，共同对抗曹魏的压迫。同时他也可以在外交上争取到更多的支持和资源，加强自身实力。其次，刘备应该更加注重军事训练和组织建设，他应该培养更多的将领和士兵，建立强大的军队。同时他也应该制定合理的战略和战术，充分利用自己的优势击败敌人。最重要的是，刘备应该更加注重内部治理和民生建设，他可以采取一系列措施改善百姓的生活状况，提高人民的幸福感，这样他就能够赢得人民的支持和拥护，形成强大的民意基础。总的来说，要改变刘备的命运，他需要更加注重政治、军事和治理方面的全面发展，只有在这些方面都取得进展，他才能够实现自己的抱负，成为一个伟大的君主。